我爱你，杨爸爸。杨爸爸，我们想你。杨爸爸，父亲节快乐！爸爸，我们都很想你。你在美国身体要健健康康。你在美国身体要健健康康的。杨爸爸，你在美国身体要健健康康。多多保重。祝您在美国身体健康。杨叔叔，谢谢你对我们的帮助。我想你了，祝你在美国身体健康。祝你在美国身体健康。祝你在美国身体健康。父亲节快乐，爱你。父亲节快乐。孩子们，谢谢你的祝福。杨爸爸在美国很好，我也很想念你们，真的很希望这个父亲节可以跟你们一起过。但是杨爸爸，对不起你们了，我在美国暂时回不来，希望我们可以很快的可以回到你们身边啊！另外，我在这里也祝福我们的云彩的父亲，都祝福你们父亲节快快乐乐。